红日晚，残霞在，秋水共。住手！堂兄，你每次找我绝无好事。哎，错！天啊，堂兄您真的误会好了。上次你喝酒赊账，吃霸王餐，是谁付的？是你。人家双逼给你撞烂，是谁赔的？是你。你吃喝嫖赌进青楼闯窑子，哪一个不是我替你解决？你说，还是你？怎么都是我？哎，怎么都是你啊？看在我们多年交情份上，我也不要计较了。说，今日你要什么？说，这次真的不会愧对堂兄您啊！你不说，我还不相信。堂兄单身许久了吧？我想有1、2。哎，别说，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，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啊！我何尝不想找一家哦？哎呀，你要求是感情上的求，心理上的求，还是身体上重视？休，有秋小姐，我在这儿呢，我有卫生纸，你桑。哦，谢谢。哇，太舒爽了！哎，你是新来的清洁工9527吧？9527，我真是太感谢你了。秋小姐，人在江湖，区几张卫生纸，不足挂齿，能为你服务是我的荣幸。9527，之前都是我误会你了。现在我终于知道，你是一个好人。9527，拜托，你以后就当我的贴身小厮吧。谢秋香姐，我成功了。走吧。你这小子竟然有眼不识泰山，我可是华夫人呐！我倒是要看看你到底是谁，如此斗胆，我一定要。好一个唐伯虎，竟敢潜入我华山酒店，还让我在茅厕苦等2小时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唐伯虎，你好大胆，竟敢欺骗我，偷偷混入华山酒店来！不是你在说什么？我可是一句话也听不懂啊！什么？夫人，你说他就是传说中的唐伯虎？对，你就别再装了，我知道你就是唐伯虎，我已经派人调查得清清楚楚了，多说无益，现在你早就已经中毒了。什么？中什么毒？你这个阴险的女人！你刚刚拿的是我画家天下第一毒伞——1日丧命伞。撑过了12个时辰，就会武功尽失，四肢瘫软。不仅如此，这药还有另外一个功效哦，它能够让撑过伞的人情不自禁跌下到颜面神经失调，走路只能踮脚走半步，时间一到便痛苦的死去哦。这。禀夫人，小人本住在苏州的城边，家中有屋有钱，生活乐无边。谁知道我老爹他蛮横不留钱，冻结账户剩钱，说我失业丢他脸，我当年跟他来翻脸，
惨遭逐出了家园，流浪的华山大酒店，久仰华夫人的名威，重启了100遍，100遍，最后只剩最后一件，要进入那酒店，只有安放化名到目前，小人便决定要洗心革面，不靠老爹肮脏钱，实施更坚决，为求美人归，唯有低调化名自作贱，一面情断钱，一面光放箭，发誓跑到秋香姐，我俩同命走高飞，祈求夫人认恩能谅解，无有煎熬难过的今天。唱的是太高潮一波呀！这首歌是跟公主跟奶奶歌唱是个手势和语调，希望瞬间看清我说奶奶的娱乐效果啊！我看我是在了。夫人，他唱得好好，你就饶他一命吧。况且我看他对秋香姐是真心的，就算了吧，夫人。好，韩国，看在你这么诚心诚意的份上，就饶你一命。可是一日上地闪是没有实力的解药，唯有与自己心爱的女人交欢，方可解毒。啊，谢夫人。但这对象啊。我知道你的意思，你喜欢秋香是的，那我就把它许配给你，你们即刻成亲。谢夫人。邱香香，你等很久了吧？来，我帮你先婚上。哎，你，先生，你是哪个单位的？相公，我是秋香啊！我靠！你看这个德行，你他妈是武状元吧？不用讨厌啦，这是人家卸妆的样子，不要爱说笑了。不要跑啊！相公，你毒还没解呢，夜长梦多，怎么快来了？你这个噩梦！哎，是啊，怎么落跑了？我才正要去恭喜堂兄，贺喜堂兄啊！我受不了了，你给我滚开！堂兄为何如此气愤？好个洞房花烛夜，那究竟是发生什么事情啊？我唐伯虎前世究竟是造何孽？谁知道秋香竟也是个人妖！哇，不行，我要跑了，我被追到就不妙了啊！人妖，我喜欢。